像我们的单打接杀，来从前面视角来看一下。首先第一个点，我们在单打接杀的时候一定要特别注意，很多球单打接杀接不好，不是因为他的手的问题，因为接杀的手上动作是非常简单的。什么简单程度？就手球来，你的手指啊，只需要先上。那单打接杀难是难在哪里？难就难在他的重心的调整上面。光是怎么样？你光是直接走的话，会出现什么问题啊？你整个身体会向下栽下去，那你整个人都不稳了，你怎么可能接好这个球啊？所以我们在单打接杀的时候一定要特别注意，首先要做的就是重心平移，就是说我们在接杀的时候，我们不是从上向下直接走的，我们应该是先做一个开合跳，屁股往下做，两只脚打开，让我们整个人的重心给压下去，然后呢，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像螃蟹一样平移的去接，平移的去接这个球的时候就可以怎么样？因为我们的重心始终保持稳定，因为我们在接杀的时候，你看，一个是从上向下，接得稳吗？一个是什么？是这种感觉，对吗？这时候你才可以让我们的接杀变得更稳。第二个点呢，就是我们在接杀的时候还要特别注意我们的腰腹发力，我们接杀的卸力一定要特别注意。如果你在卸力的时候，你是什么？光用手卸力是卸不到的。所以我们很多时候，你看我们是将拍子伸出来之后呢，用我们的腰向前转，用我们的腰向前转，好吗？腰向前转的时候就可以让我们的拍子借着腰腹的力量向前卸出去，核心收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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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将我们的力量给卸下来。接杀就这么简单。